关晓彤第一次看刘浩存的眼神，像极了创伤后应激者的反应。2020年金鸡红毯，关晓彤跟易烊千玺已经站成一排，结果后面的刘浩存非要凑热闹往易烊千玺身上靠，嘴角却是掩不住的笑意。当时看到这一幕的关晓彤恐怕人都麻了，因为刘浩存的这个套路他再熟悉不过了。时间倒回2018年，那段时间被狂喷演技身材的关晓彤，好不容易从国师这里拿到了一部正剧《影》，并给大家呈现了一段零差评演技，打算借此从黑料中翻身。结果没想到刘浩存的当头一棍给他打懵了。当时张艺谋接受了一段采访，大意是关晓彤的这部影原先主角是刘浩存，后来因为改了剧本，刘浩存不演，这才轮到关晓彤顶替。这就让营销号有了大做文章的契机，他们发大量通稿，把刘浩存跟关晓彤做比较。关晓彤是国民闺女，刘浩存也叫国民闺女。关晓彤被称京圈格格，刘浩存就叫京圈公主，几乎是一步一个脚印踩在关晓彤的肩膀上摘苹果。关晓彤大概也没能力反击，毕竟当时她自身难保，能不被网友骂就不容易了。这就造成了刘浩存那几年知名度广泛传播，一度有取代关晓彤成为后起之秀的趋势。如果他母亲那件事没爆出来的话，再回到现在，易烊千玺因为演技上的突破不断被盛赞，俨然成了新时代的流量密码。刘浩存又跟他在《送你一朵小红花》中有合作，所以难免会把对方当成新的垫脚对象。关晓彤毕竟是过来人，当时他做了一个很机智的应对措施，横移一个身位，留给易烊千玺足够的避险空间。即70平民房跑龙套家庭出身的关晓彤，有什么资格被称作京圈格格？有人考古了关晓彤成名前的住宅，发现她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阔气。一家4口挤在北京丰台木樨园的70平小房子中，父亲以跑龙套为生，拍40多部戏都没拿过主角，母亲是家庭主妇，没什么其他职业。家族最大的资产还是姐姐开的一家牛肉拉面馆，但是算不上大门面店。既没有欧阳娜娜的政坛老爸，也没有乔欣的3亿豪宅，简直是再平民的配置。再看关晓彤这几年演的影视剧，除了好先生之外，甜蜜暴击、极光之恋这类主演剧全都是粗制滥造，豆瓣评分没一个高出3分。好不容易拿了一部张艺谋的作品《影》，还是人家刘浩存不演剩下的。综上所述，关晓彤的背景是被人夸大了的，不过他在京圈的地位倒是没有夸大。在京圈里，郭德纲见了关晓彤都得管他叫姑姑，因为关晓彤有个爷爷叫关学增，虽没什么财富，但地位高，曾经到前线参加过抗美援朝的慰问。因为是琴书表演大家，所以在曲艺界地位很高。关老爷子跟马三立是平辈，而马三立又是郭德纲的祖师辈，所以关晓彤在郭德纲面前辈分反而大了。圈里的人也都捧关晓彤，周一围在节目中就说她是小公主。只是今时不同以往，曾经的京圈还能拿出来说一说，毕竟他们曾是时代潮流最前端的人。可现在光看活跃在春节档的大制作电影，这几年都很少有京圈的片子出圈的。京圈代表人物王朔花费全部心力捧出一个王子文，也并没有在圈内掀起多大水花。所以关晓彤真是心大，一边从不否认自己有大背景，一边拿着低制作徘徊在生存线，以至于被人骂光靠背景出圈，却又没什么作品，实在有点冤枉了。关晓彤拥有整个娱乐圈最好的漂白剂沈腾。当他的新剧《20不惑》播出后，网上对关晓彤不再是批判，而是清一色的吹捧。说实话，关晓彤在《20不惑》中的演技跟几年前在《甜蜜暴击》中的演技并没有脱胎换骨的差别，只是因为让风向改变的不是关晓彤的演技，而是她的人品和形象。从2019年开始，关晓彤便渐渐的开始不再做自身营销，而且也不再演戏，她把目光从影视剧这个庞大的市场转向了真人秀这个新兴的小众舞台。这一年，她参加了《王牌对王牌》第4季，遇上了演艺生涯中一个至关重要的贵人沈腾。沈腾不是娱乐圈的幕后大 boss， 但他却是圈内去污能力最强的漂白剂。在遇见沈腾之前，关晓彤张口闭口老百姓的京圈格格，遇见沈腾之后，他却成了一个用生命在搞笑的谐星。在王牌中，他一开始是以拘谨矜持的女神形象出现，结果在沈腾的不断恶搞下，变成了一个五官乱飞的女神经。王牌观众对关晓彤有一句形容叫腾化，指的是关晓彤的风格已经转变成了沈腾的风格。
不过恰恰是这样的关晓彤才更受观众喜爱，因为她真的开始接地气，让大家看清楚了她作为普通人的一面。而且此时她的心态比以往更沉稳，几年前她还对自己雷人的空姐形象感到耻辱与悔恨，如今却能大方的在王牌中重新演唱这首你叉叉，并且还将其改版成反诈 APP 版发到抖音账号，以至于粉丝说她是自己最大的黑粉。而这可以高冷也可以接地气，不怕黑料并能接受自黑，所以这样的关晓彤才会被大家喜爱。好了，本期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很感谢屏幕前的你能够看到这里。喜欢本视频的朋友们，欢迎在下方进行点赞、留言、订阅。